三角肌后束是一个极其容易被忽视的肌群，它虽然不起眼，但对于肩后侧的圆润补缺以及对身材整体的修饰都至关重要。但很多人对三角肌后束的训练非常的不感冒，有的人是根本找不好后束的发力感，或者好的发力感转瞬即逝，有的人则自以为训练的不错，实则肩后束却丝毫没有进步。今天 Max 大家分享三角肌后束的训练，蝴蝶肌、反向飞鸟4个常见错误以及正确做法。首先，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训练原理。三角肌后束有2个主要功能，分别是肩外展和肩外旋，而这个蝴蝶肌反向飞鸟就是利用我们的水平肩外展功能完成三角肌的后束训练。但大家需要注意的是，肩外展除了你的三角肌后束会参与以外，你的主要上背肌群如中下斜方肌、菱形肌也会参与进来。所以，如何更好的孤立三角肌后束，让其他肌群少代偿、少参与，就是本片最为重要的内容。首先，我们先来看4个常见的错误。错误1：背部肌群过度参与。大多数人三角肌后束无感的原因，就是背部肌群过多的参与了发力，其中最明显的标志就是动作行程过大，他们会把整个手臂展到身体水平线后侧。我们可以看到上背部的中下斜方肌已经明显的挤压收缩，这个时候如果你在后面右手触摸，你会发现中下斜方位置是收紧收缩的，而三角肌后束则没有达到理想的收缩状态。正确的做法，动作只做2/3成，永远不要让手臂展到身体后侧，让张力留在三角肌后束。错误2：启动前没向前送肩。为什么要向前送肩？原因很简单，当你后收肩胛时，此时去做肩外展，你会无法避免中下斜方和菱形肌的发力，且一定无法避免。不信你坐着把2手伸出去，后收肩胛像卧推一样，然后去后展手臂，是否能感受到中下斜方肌的发力？而三角肌后束根本没有感觉。而等你把2个肩膀尽量往前送，再去外展，你一定可以感受到发力点由脊椎中部向三角肌后束偏移。另外，送肩的同时，大家可以尝试将手臂伸直，同样可以提升三角肌后束的发力感受。错误3：非肘耸肩上斜方代偿。当重量选择大了，很多人会犯2个毛病，其一是错误1中的背部肌群代偿，其2就是这一条的非肘耸肩上斜方代偿。正确的做法，在动作过程不要有任何耸肩和手臂内旋的趋势，保证肩部与手把手平行，肩部水平外展，避免上斜方代偿。错误4：离心过程不控制，随意回放。这个错误大家一听就能改正，但不提很多人又不注意，所以注意离心回放过程要控制，要慢，保证肌肉时刻存在张力，而不是随意的回放，不受控制。如何完成一个完美的蝴蝶肌反向飞鸟？第一步，调整好座椅高度，将手握在把手上以后，手臂与肩膀上端大致水平。第二步，身体躯干贴住座椅靠背，双手握住把手后，手臂伸直，将肩膀向前送出。第三步，在保证肩部前送的状态下后展手臂，过程中仍保持手臂直立，且动作只完成2/3成，手臂绝不展到身体水平线后侧。另外，在动作顶端努力感受三角肌后束的紧张感，我们也可以称为硬度。找个伙伴在后面用手指敲击后束位置，可能会帮你更快的找到三角肌后束的发力感。第4步，离心的回放过程缓慢有控制，且在最后不完全回放把手，仍保持肌肉张力。第5步，不断重复，你会发现这样做你已经无法继续使用非常大的重量了，可能2到3片一组8到12次就会力竭，那么你一定会找到后束的良好发力。相信看完本片的内容，你也会像 Max 一样，能从蝴蝶肌反向飞鸟的训练中总结出如下几个关键词，如肩膀前移、手臂打直、2/3成等。那么当你下次用蝴蝶肌反向飞鸟锻炼三角肌后束时，记得把 Max 强调的点用到实际中，感受下，你会发现这一定是最棒的蝴蝶肌反向飞鸟教程。